我们每天都很繁忙，有时候连世界对我们的爱都忘记了。但是其实，爱在我们的心跳里，在我们的呼吸里，在我们的灵魂里。爱存在于阳光里，当晨曦洒在你的脸上，那份温暖就是爱。爱存在于微风里，当清风轻拂过你的发梢，那是宇宙在对你低语。爱存在于大地里，当你赤脚踩在土地上，你是安全的，你是被支持的。当你用心感受世界的爱，你会发现世界不再只是冷漠与忙碌，而是充满柔软与拥抱。当你用心感受爱，你也同时在散发爱。当你用心聆听一个人，你把爱送给了他；当你用心微笑，你把爱传递出去；当你用心拥抱，宇宙的爱透过你流向了他人。